住家里有警报器响起，一时还搞不清楚是哪个房间起火，容易延误救援时间。有业者就研发联动型的住警器，不但每个警报器都会联动响起，还会告知是客厅还是厨房起火，第一时间就能够赶快灭火。然后这一套是现在是，可以说是全世界唯一的现在研究出来的。像日本或欧美，他们也没有做到说，他能够知道说哪一个起火点、哪一个房间能够告诉你。如果火越烧越大，来不及灭火的话，住警器还能够连上手机的119报案 App， 人即使不在家里，也能够得知家里起火了，立刻按下手机 App 里的报案键，消防队就会立刻赶到火灾地点，1分钟都不浪费前往灭火。你可以马上按下去的话，你就可以报案了。报案的时候，勤务中心119勤务中心，他就马上定位你，因为你人在哪里，地址在哪里，他就知道。这一套是现在是最新的功能。这种联动型的住警器不只能够侦测火灾，还能够当成紧急求救之用。特别是长辈在房间跌倒或是有任何需求时，只要一按钮，其他住警器也会发出响声，家人要不听到也很难。紧急求救，救人哦！你爸在叫你。按下去的话，整个楼有房间都知道他爸爸在叫他了，他会到手机。比如说你儿子在台北，你老爸在高雄，你台北的话，你儿子你也可以收得到说你老人家在求助你了，在生病了。住警器从最早的发出响声到能够告知火灾位置，进而能够作为紧急求救之用。住警器不断进化，让居家安全更有保障。记者李正道、雷长邦高雄报道。